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趁我没弄乱之前，里边是一个这样的气垫床，还有一个沙发这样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空调一样的东西吧，可能是，然后还给了个桌子什么的，挺空的。去吧，跑去吧，你不是喜欢这草皮吗？草莓都是帐篷，我们在那儿，只有我们一伙人。草莓哪去了？好，我们现在在洗菜。草莓，探索去了。草莓，过来打个招呼，打个招呼嘛啊，跟你的粉丝们。做着饭。我叫你生肉的，妈在这屋里洗菜。鸡肉面条子。小明，给你做饭呢，嘿嘿嘿，开心不？你去那干嘛？啊？你丧失自由了，我跟你说，回来，坐好，坐下。还笑？走，回去，走，走，回去。你这么小子看门狗，你坐吧。这张，这个，放上，放下，放下，对，哎，好乖，对的，我就偷亲你了，揍你！你个狗钱，给我跑到哪儿？没事啊，乖乖啊，不怕，过来，没事啊，不要那么紧张嘛，嗯，不紧张，嗯。把那个大狗拿来吧。是谁家狗啊？不许出去啊！就在这附近啊！小奶牛，小奶牛，你是哪来的？哎呀，玩的还挺好的。小奶牛，小奶牛，走走，我们去这边，来过来。A saw and a board and I'll cut it. I'll climb up a ladder with a hammer and a nail and I'll nail it. Well, we worked so hard to build a little house together. In the snow or the rain or the ice cold wind, whenever. No matter what the weather, we're together. 你家在哪儿呢？你家是不是在那儿呢？你是偷偷跑出来玩的啊？去哪儿去啊？当没看到的世界。可爱。一边小朋友过去。洗脸。好乖，好聪明。Ella me recordaba a ti. Tú me recuerdas, con orangután y yo me meto en el todos por otro lado. 现在是3:48。草莓，刚才被草莓的一个嗓子都叫醒了。哎呀，好兴奋，精神抖擞。抖擞的警戒状态。哎呦，看这小狗，哎呦，哎呀，高兴的。哎呦，太可爱了。
出去吧，想出去就出去吧。要吃饭，说吃饭就高兴的过来了，是不是要吃？想吃饭饭对吧？吃饭饭。哎呀，好乖呀！吃完了，乖乖。赶紧爸上厕所去。再欢迎了。你看那个小狗躲哪儿了？上面，上面小脚脚躲在那个下面，太晒了些。走啦，我们走啦。可会了。艰难行同行，不是，是罪啊！艰难前行。诶，嘿嘿。